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主持人 Loki。最近呢，中国和印度开始有一些军事上的摩擦，而我们在跟未来人做相关主题时，刚好又找到一个来自于2062年的未来人，他当中有提到中国和印度未来的发展情况。这次讲的未来人是来自于10年前的。在日本论坛 2CH 出现一个自称来自2062年的未来人，他并没有告诉网友们名字，大家都称他为2062。在2010年，当时他非常的出名，原因是因为他在311大地震与熊本大地震前都出现，并且准确的预测告诉大家即将会有灾难的发生。2012年11月份左右。他在日本 2CH 论坛突然出现，并且发表一则贴文。我来通知大家一些很重要的事情，希望大家能够提前做好准备。有许多网友对于这句话感到很有兴趣，猜到这可能是来自于未来的警告。有人问他，2011年到2062年会发生什么大事？而他只给出一行密码，密码在下面。按照日本读音，再加上一些字母，拼出来的字句就是“跑到山上去”。奇怪的是，过了没多久，2062就消失，没有再出现了。网友脑洞大开，觉得是因为他泄露了天机而被星际警察抓走了。但在隔年2011年3月，就发生了311大地震，海啸席卷而来。造成日本东北部重灾，这让许多网友非常的惊讶。经过2011年的311大地震后，大家对于2062越来越好奇。过了没多久，在2011年7月的时候，他又出现在了 2CH 论坛了。他说：“我应该是要在2016年4月15号才可以回来。”但是2016年4月份会发生一件很严重的大事，我不能说，但是请大家做好准备。2016年的4月份会有大事发生，留下这句话就消失了。结果在2016年的4月14号晚上就发生了熊本大地震。当然，也有许多人关注亚洲地区的国家发展，便问2062中国未来的发展。他却回答说：“2062年已经没有中国了，亚洲几乎全部被印度并吞。”这样的回应让大家感到非常的意外。但从2019年底的新冠肺炎爆发至今，许多国家也对中国颇有意见，也引起网友再次热烈讨论这则预言。除了最有名的两件地震预言外，也有其他预言内容让人好奇可信度。有人问他：“2062年日本还存在吗？”他答：“存在啊，但差一点就不存在了。”其余并没有多加说明。也有人问他：“有什么是以后想吃也吃不到的东西？”他回答：“海鲜类的食物，鱼虾是未来吃不到的东西。”因为以后整个海洋都被核污染，所有海里的生物都是不能食用的。这次讲的未来人，他预言的部分已经应验了。而对于中国和印度的预言，大家又有什么看法呢？在下面留言告诉我吧。谢谢您关注我的频道，再见。